检方1月25日宣布，加州半月湾大规模枪案的66岁嫌犯赵春丽将被控7项谋杀罪名和1项谋杀未遂罪名。赵春丽将于25日下午首次出庭聆讯。此前，他在半月湾的两个蘑菇农场向8名同事开枪，致7人死亡。调查人员认为，这是一起有针对性的袭击。圣马特奥县验尸官办公室公布了7名遇难者中的其中6人身份，他们分别是73岁的刘志深、50岁的西门尼斯、74岁的张爱香、66岁的程启忠、43岁的丙叶涛、64岁的陆静之。验尸官办公室表示，第7名受害者的身份已经初步确定，但他们正在等待家人的确认。根据报道，第7名死者是墨西哥公民罗梅洛，他的弟弟佩德罗也中枪，目前正在住院治疗。周一，赵春丽首先在 Mountain Mushroom Farm 向5人开枪，除1人以外，其余全部死亡。不久之后，他又在附近的 Concord Farms 枪杀了另外3名受害者。警方称，赵春丽的武器为合法购得，没有犯罪活动史，也没有已知的精神疾病问题。这起枪案的直接原因还不清楚，但调查人员分享了有关赵春丽的一些关键细节。根据报道，赵春丽在 Mountain Mushroom Farm 当了5-6年的叉车司机，他也住在农场，对同事积聚了很多不满和愤怒。官员们周二表示，他们认为这起枪击事件是一起工作场所暴力事件，而非仇恨犯罪。据信，赵春丽有针对性地向8名受害者开枪。法庭文件显示，赵春丽曾被一名前同事兼室友申请限制令，后者指控赵春丽在他失业时威胁他，甚至曾试图用枕头闷死他。